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DIY 微服师。这一期又是后台一位粉丝发来一个微克氏4.0安的锂电池组，它这个电池是全新的。由于他本来买的是2块电池，只用了1块，这块电池就一直放在家里没有使用，大概有1-2年的时间。现在拿出来使用的时候，说没有任何反应了，指示灯所有都不亮了，充电也无法充电。所以他没办法，就在网上看到我维修的视频，让我帮他维修一下。于是他就发过来了。我们现在看这个电池，大家都知道，虽然是全新电池，但是你时间长不使用，也是要充电的。因为电池和保护板在拼装好以后，它都是有自然损耗的一个情况，所以这个以后大家千万要记住，在3个月左右。你要拿出来充一次电，这样的话保存在那里不会出问题。如果你长时间不使用，这样直接就会把电池放光，就造成了这种电池很可能报废的这种情况。我们先用万用表测量一下，看看它是否有一点电压输出，只有3.86伏，大家看到了吗？它这个电池由于放了太多时间，导致电芯基本是放光了。它这个是20伏的电池组啊，你想想，只有3点几伏电压，是完全放光的一个状态。我们接下来教大家如何激活这个电池。首先，我们要找一块相同电压的电池，同样电压，不管是什么品牌的电池都可以，只要电压相同的。我们找来这个也是德伟20伏的一个锂电池组，还要准备2个导线，就是留电池和电池正负极对接用的。我这个小设备是我自己 DIY 做的一个，也不是什么专业设备。如果你手边没有这些东西，可以直接找铁丝、铅丝什么之类的都是可以的，只要是能导电的。微克氏这个电池也要找2个铁片卡在正负极的输出点，这样有助于我们触片进行激活。这时候大家千万要注意，正负极千万不能搞错了。如果要搞错的话，就很容易会烧毁这个电池。一定要正对正、负对负连接，然后一点一点触碰着充电，也不能直接堵在上面充电。这样的话会使电流一下子过大，会烧毁这个电池，很容易会导致报废。大家可以从我这个小仪表中可以看到，它电流都可以达到10几、20多安，所以这个电流是非常大的，它是直对接的一个状态，所以要一点一点的。大家千万要注意了，如果你没有这种电池对堵的方式，还有一种方式就是你可以用笔记本电脑的老式的充电电源。这种电源的输出电压一般都是18到20伏左右，和这个电池组的电压是相对等的，所以也是可以直接像我这样一点一点搭上去进行激活的。如果你实在连这种笔记本电源也是找不到的，那就找相同电压大小的直流电源，也是可以试试的。如果你身边有朋友有这种相同电压的电池，也可以找来借用一下，这样的话也是可以激活一下电池的。现在我们已经搭了有10几下了，应该是恢复电压了，测量一下看看。哎，现在这个电池已经恢复到16点几伏了，大家可以看到。所以这个电压恢复以后，就可以上原装充电器直接对其充电了。这时候我们看一下这个指示灯，你看可以显示电量了，说明这个电池已经被激活回来，它可以正常充电了。只要这个电池这个时候的电压被激活恢复到15伏以上，它就可以在原装充电器上进行充电了。因为你这个电池如果没有一点电压，充电器识别不到你的电池状态，等于是空载状态，所以它就无法对其充电。我们现在用一个直充的可调电源对这个电池进行直接充电。如果有小伙伴遇到这种情况，可以试试我这种方法。这种电池没有任何反应，不是电池就报废了，其实是可以救回来的。我也是想通过这种教学能够帮助到更多的人，也希望大家能够给我点个赞，多多支持我一下，谢谢。这种电池我们在充电的时候，它只要激活回来都是当一个新电池使用的，即使它容量会有所下降，但是它依然可以正常使用就可以了。所以对于普通人来说，没有太高要求的，自己就这样搞，能用就行，反正不浪费。
我们现在连接电源已经在进行对这个电池充电，它的电压也是相应在慢慢恢复。我们这时候充电不能用太大的电流，要调小一点的电流，对它进行一个补电，补到它充满为止。这样的话也会让电池本身没有电的状态下进行充电，发热也会有点严重，所以要极小的电流对进行充电。好，我们现在让它花点时间，一直到充满电，看看情况。花了一些时间，这个电池终于快充满了。这个电池充到18伏电压以上的时候，我把电流调到了2.0安，然后又充了一会儿。现在电池有点微热，现在这个电量指示灯已经全部点亮，说明这个电池已经快要充满电了。如果在激活充电的时候，这个电池发热严重，我们就要拿下来让它冷却散热一会儿，然后再进行补电。如果没有严重发热，可以正常直接充电。它这个电池也就是有点微热，这样的情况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说明一切正常。现在这个电池已经可以说是完全救回来了，它现在也可以正常使用了。我们再用万用表测量一下，看看它的电压是否能平稳。如果这个电池电压能保持一个稳定的状态，那就说明这个电池性能很好。如果这个电池在放置24小时或者几天以后，它电压下降严重，那就说明这个电池已经不怎么存电了。如果要是这种情况，就只能更换电芯了，其他也没有好办法。还有最后一点要给大家说一下，就是在充满电以后，我们如果有工具的情况下，可以拆开这个电池，测量一下电池内部单颗电芯，看看它是否平衡。这个视频其实很不严谨，因为我只针对于这种非专业、没有任何工具情况下的朋友，然后教的一个激活方式。我下一期会讲解一个更专业的一个常识，如何利用专业的工具对这个电池能够更完美和更有效的进行激活。好了，这一期视频我们就先分享到这里。如果有喜欢我频道的小伙伴，可以点赞、收藏、关注一下。我们以后也会分享更多维修改装方面的小知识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